本县目前县管河川既有西湖溪、通霄溪、房里溪及院里溪等四条，区域排水既有73条。县管河川规划检讨及治理计划之调查分析方案研拟，仰赖计划范围基础测量、人工调查等方式获得基本资料，周边辅以航照图或基本地形资料进行分析研拟。本次修订范围依前公告通霄溪治理基本计划范围为主，通霄溪自福兴二号桥起至出海口止共约11公里。本次计划导入无人空拍机进行资料收集，利用无人机空拍河川，较传统平面航照更为清晰立体，更能清晰呈现河川现况，包含现有堤防、防汛道路、跨河构造物、河川水路及河道内相关设施，掌握河川全貌。利用空拍机所拍摄之影像资料进行问题剖析，整体规划方案研拟，辅以订定完善计划，以利河防安全，保障人民生命财产。最后所研拟成果制作成河川图集，并依该图集所规划之治理计划办理后续相关堤防布设之依据，并提供政府机关及民众参阅。